看一下5号好了。5号，哎呦，编剧是，编剧是哪一部戏的编剧啊？最近的作品是阳光女子合唱团。这个我很好奇，因为我通常来讲说，编剧应该就是一个编剧群嘛。这么样一个剧，您一个人编的吗？对，因为电影的话，大部分是一个人。哦，那真的厉害，真的厉害。但还是会有助理会去帮我协调一些什么访问啊，或者是填调的工作。是，但自己关在房间写的时候是一个人。哇，这好强，很强哎，太强了啦！这主要是从韩国电影改编的嘛。对，它是一个韩国电影。原创的里面是你原创的是哪一些情节，哪一场？我里面原创的部分还蛮多的，就是里面的所有角色的背景，然后我都改编成台湾的真实案件，然后以及我增加了一条故事线，是韩国版本没有的。对。那你当初在这编剧的时候，你会不会心中已经幻想说，台湾哪一个演员来演这个角色是最好？有。其实我一开始在写的时候，女主角就直接锁定意涵。直接就我们合作过比悲伤更悲伤的故事。对，所以其实原本就认识。所以那个也是你写的啊？对，也是我写的。好厉害哦！我倒想请问一下，就是说你这些编剧的时候，你一天关在房间这样编多少？但比如说他在做，他就要花20个小时。对啊，如果真的写的时候没有出来过。有来过，我最长一次是48小时没有睡。为什么？因为当时已经进剧组了，但是因为演员啊，或者是场地啊，或者是任何的改动，我都要临时赶快把它写完。所以为了要来得及开机，当时好像已经差2个礼拜就要开机了。对，所以为了要赶快把剧本改出来，就关在那个旅馆的房间写了48小时。有喝水，有吃东西。有，他们会一直送食物进来。我问一个吕大编剧。现在您写的时候，其实心里面就会浮现那个演员可能是谁，对不对？有时候会。那你跟这个，比如说金主还是导演建议，因为你是吕大编剧，他不会拒绝，他会用你的人，对不对？你下次写的时候，你就跟他说黄登辉很适合这个。没有，你这样太刻意了。我们现在专访他40分钟，让他更了解我们。其实你看我这么的野，但我内心是很温暖的。对，我是一个蛮温暖的一个男人。谁叫你自我介绍？是很了不起，真的。谢谢编出这么好的剧，谢谢。国片带来这个一线生机啊！是。欧巴。